非常榮幸獲得2023年大灣區傑出關愛女企業家獎，衷心感謝家人和朋友的支持。一直以來積極參與社會各界團體，凝聚一眾大灣區善心力量，貢獻關懷社會，希望創造更多有意義的事，幫助更多有需要的人，以生命影響生命，成就更多美好的人和事。我的人生座右銘是砥礪前行，不忘初心，積善成德。多謝